各位观众朋友，晚上好，我是宁馨，欢迎收看《美国之音》VOA 卫视7月25号的焦点对话节目。今天我们讨论的话题是《纽约时报》曝光阿里巴巴与红二代的关系为何触动中国的神经。中共元老之子陈云、之子陈元、吴元、金砖银行行长有什么复杂的背景？房地产巨头潘石屹夫妇向哈佛捐赠巨款，为何激怒一些中国民众？参加我们今天讨论四位嘉宾是美国智库家图研究所客座研究员夏叶良先生、经济学者何青莲女士、普林斯顿大学学者程晓农先生，以及政论作家、时事分析人士陈伯公先生。欢迎各位参加今天的焦点对话节目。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个经济话题。中国规模最大的私营企业之一电子商务巨头阿里巴巴即将在美国上市。此时，《纽约时报》发表长篇报道，撩开了阿里巴巴与中国最有权势的红二代头上的面纱，权力和巨额财富之间的密切关系已然浮现在公众眼前。报道涉及的多位红二代，包括江泽民的孙子江志成、刘云山的儿子刘乐飞，以及温家宝之子温云松等。就在阿里巴巴发表声明否认其政治背景的同时，《纽约时报》报道中的关键词如阿里巴巴、博裕和新天域投资公司等一下子都成了中国网络最新的敏感词。那么阿里巴巴背后究竟有哪些红二代的身影？《纽约时报》的报道缘何触动了中国的神经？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问题。那么首先请夏叶良先生给我们介绍一下，就是《纽约时报》这篇报道里面提到的哪些重要的中共元老或者政治家族的名字，那么他们又是通过哪些公司来投资阿里巴巴的？请您给我们介绍一下。这里比较引人注目的是江泽民的孙子江志成，他这个是博裕，这家公司呢是比较新的，观众了解的不多，但是实际上这个运作也是有一段时间了。然后温云松是温家宝的儿子，新天域资本，还有呢就是说这个刘乐飞就是刘云山的儿子，在中信是吧？中信呢过去这个是王震的儿子王军，作为这个主要的掌控者。那再下面呢就是有一个叫就国开金融，对，国开行的金融，这个是由贺锦雷，是贺国强的儿子。所以你看都是几大常委的这个孩子或者前领导人的孩子。还有陈元，因为待会儿我们会谈，就是那国开行最早的原来的行长呢是陈元，是陈云的儿子。对，所以这个都是几代的关系纠缠在一起。然后还有一家投资公司中信，里面提到中信，对，那么涉及的是刘乐飞、刘云山的儿子。对，刚才我提到了，就是说他这个原来是由王震的儿子王军掌控，那现在呢刘乐飞这个已经占据了非常重要的位置。对，所以里面至少有6位这个中共高层领导或者前领导的这个儿子。对，那么我们知道我想听听这个纽约的程晓农先生的意见。我们知道呢就是说阿里巴巴一直被看成是中国最成功的私营企业之一，那么到了今天这个阿里巴巴的这个作为私营企业的身份呢，现在就爆料他们的成功和这个政治权贵有很大的关系，你对此是不是感到惊讶呢？因为我们了解中国经济和中国政治的人应该都明白，在中国做生意，特别是私营企业，只有靠上权贵才能路路通，这是它的秘诀之一。秘诀之二，就是你生意做多大，你靠着权贵的级别就得多高。比方讲，你靠生意想做到了出省，那么你就得想办法和全国的权贵、国家级的权贵挂上钩。如果想出国，那么就得再要往上挂到比方讲常委级。这我们刚才在这个刚才谈了阿里巴巴的案子里已经看得很清楚了。阿里巴巴给他自己有个辩护，说他是只靠市场不靠政治背景，这个话呢表面上听起来很像这个教科书里面的教条，实际上要追问一下这个问题就很简单了，就他的所谓市场，他的竞争对手都什么人？如果他的竞争对手都各个巴结权贵，他要不靠权贵只靠市场，那么他是失败者。因为别人路路通，他路路堵。对，他能够路路通就说明他和别人一样也靠权贵。好，我们再听听何青莲女士的看法。那么我想因为您关于中国体制这个私营经济的面临的困境您做过很多的分析，那么您认为中国体制中哪些因素或者是特色迫使这个民营企业要一定要拉拢权贵来做保护伞，请你给我们介绍一下。我觉得这是由中国经济的特点决定的。中国经济改革以后呢就成了行政管控下的市场经济，由权力掌握资源，那么呢
就是每一个掌握资源的官员都成了可以造就国王的人，他们可以把自己手里掌握的资源呢，用各种方式发，就是配置给那个私营企业。那么谁得到了这块资源，谁就可以有很多优惠，然后可以在这个致富的道路上走得最快。嗯，所以呢。这个私营经济和这个权贵之间、官僚之间就形成了一种互相利用的关系。对官员来说，他需要民营经济做他的白手套，就是帮他们洗白钱。对于这个民营企业来说，他们需要得到某些特殊行业的准入权、资源配置，还有就是经营方面的很多方面。所以他们是形成了这样一种特殊的政商联盟。那么大家刚才提到，就是说你要成功，一定要靠权贵。那么我想请夏先生给我们举一些具体的例子，除了阿里巴巴和权贵的关系以外，您能不能举出一些其他的类似的例子？中国的民营经济过去发展比较好的省份是浙江啊，无论是温州啊、宁波呀、这些地方，都是在十年前那时候经济发展的很好。可是现在呢？就是说这个很多的私营企业家或者是缺乏资本然后呢有的呢资金链断裂以后呢，他们就是有自杀的，有资本向海外转移的，所以这样的情况很多。那么要讲例子的话，那是很多。比如我讲一个河北省的例子，河北衡水有个企业家，民营经济搞得很好的，叫这个他有一段时间呢，就是说由于经常呢在大学发表演讲，发表演讲呢，后来呢就是说被中共呢把他逮捕了，然后有一段时间就是说他不能够公开的活动，判三缓四，判了三年，缓四年执行。所以很多这个民营企业缺乏资金，而这些权贵资本呢，很容易就成为这个新的这种热点。你比如说马云为什么要跟权贵官僚资本结合？对，他资金来的容易啊，他可以任意的从银行里面调取大量的资金。对，好，再听听纽约陈伯鸿先生的意见，就是刚才我们提到这个私营企业和这个中国政治权贵的一些关系，那么请你来跟我们分析这个问题，就是说这个现象是不是一种极其普遍的，或者就是完全是一直存在的一个现象？我们首先具体到阿里巴巴这个案子来说，阿里巴巴最早创业的时候，不排除它是民营企业，它是走这个互联网的路线，在搞网上支付，最后非常成功。它的淘宝网的这种规模，甚至超过了亚马逊和那个eBay的这种总和，说世界上最大的一个集市。那么这种成功就有两种可，最后就发展成两种可能。它做大以后，做成功以后，做出名之后，那么对红色权贵来说，它就眼红。那么红色。在共产党那里，他的理论是什么？这个国家是他们的，整个国家是共产党的私产，所以从政治上它是一党专政。那么在经济上来说，它是最大的私有制，因此其他民营企业你只能依附于这个制度、这个体制而存在。当你阿里巴巴走红做大的时候，红色江山是不会放过你的，你不可能完全成为一个独立的民营企业而存在。这个时候红色势力就会换你伸手，那么你服不服呢？如果你不服，那你就等着像别的民营企业那样去坐牢，像穆其忠或者养荣或者是什么杨斌那样去下狱。那么你要是服，你跟着他接受他的投资，接受他的参股，那么好，你可以继续经营下去。但也不排除另一种可能，就是阿里巴巴经营到一定时候，那么他要主动的去向权贵、向政府去讨好，觉得要继续把它做大。说这两种互这种官商勾结、权钱交易非常普遍。说而且我注意到去年那个马云还特别对六四事件表了一个态，那么就说六四事件邓小平做出了一个非常正确的决定。我想这种政治上的表态也可能是他这个企业转型的这么一个背景。听听陈小农先生的意见。我们知道就是说红二代涉入这个私营企业，那么他当然主要是想获利。那么根据《纽约时报》的报道哈，比如说这次如果阿里巴巴上市，那么涉及阿里巴巴这几个红二代全部都能获得巨富。那么我想问一下，就是红二代涉入私营企业，它主要是通过什么样的手段？因为他们要获得民营或者私营企业的股权，需要规避哪些规章制度？因为我相信中共的这个制度可能也会限制官员或者是说有政治背景的人涉入私营企业。那么他们需要规避哪些规章制度？请你跟我们介绍一下好吗？首先呢，红二代们自己知道，他不能打着某某某某的儿子直接出来捞钱，这样的话呢，名声太坏，所以他们需要一个包装，需要一个壳儿，所以他们通常都有个公司。
自己呢是持股人，而且呢他持股的数额通常是高度保密的，所以他出面的时候都是以某机构的名义。嗯，然后他们可以在私营企业家想要进入的领域里面打好招呼，说这个事儿你只能通过我，让他来找我。那么这样的话，这个私营企业家就从官员那里获得信息，就是说这事儿你找某某儿子就成了，你找不找某某儿子你就不成。那么红二代们通常是用两种方法，我们从这次阿里巴巴上市过程当中已经看得很清楚。一种方法就是他几乎是用低价让这个红二代的公司买他的股权，或者说就是红二代公司以低价投资，然后呢他一上市，比方讲阿里巴巴在美国一上市，这些红二代投资的那些股权因为股价飙升会大幅度发横财。刚才还有一种就是他对王军的做法，就是王军那个公司中信的一家公司早就已经是这个股票跌得快成零了，然后在这种情况下他去收买，收买的过程当中实际上等于是用现金换取王军手头的垃圾股，让王军一次套现9000万，同时也把王军这个烂股票给拉起来，让王军手里剩下的股票进一步升值，这是他两种输送利益的方法。好，夏以良先生好像有什么要补充的。对，刚才我举了这个河北孙大武的案例，但是还有一个更重要的案例就是黄光裕。大家知道黄光裕15岁跟他哥哥一块儿那个办这个电器商店，然后一点点发展成非常庞大的国美集团，态势非常好。本来过去也没什么官方背景，但是后来当他做大了以后，有一个常委级的大佬要主动的关照他，拿出几亿交给他说你帮我理财，这种人他理财的当然是想赚大钱了，他不能亏的。对，所以黄光裕呢由于自己这个操作不慎，后来呢在股市上出现了一个危机，他就从香港调集了大量的资本进入中国股市，所以后来定的罪名叫做非法操控证券市场。当时把他抓进去以后呢，就是因为他跟这些大佬有一些来往，人家其实另外一个常委也在整，就是要求他说出来这个真情，他又不能说，所以他寻求自杀，用筷子自杀没有成功，所以他在两位常委之间的斗争之间成了一个牺牲品、你看看他这不是说他主动要攀附这个权贵，他原来是靠自己自身的发展，这个家族企业发展得很好那么大，但是后来这些权贵眼红了，非得要跟他绑在一起，绑在一起他就成为牺牲品。好，我想听听何青年女士的看法，就是我们知道《纽约时报》曝光这个阿里巴巴的这个权贵背景以后呢，您觉得是不是会影响阿里巴巴在美国上市的前景？就是美国的证券机构等等，会不会对此进行调查？您的看法是什么？这很复杂，因为美国在对中国的问题上呢，几乎失去了方向。一方面呢，可能法律法规还有让他们感觉到有些做法不正常，但是呢，另外一方面呢，美国的科技政治也决定了，这些企业背后有强大的游说集团。我特别注意到，马云让这些公司参股的年份是2012年。2012年发生了什么事？正好是中国十八大权力交接，《纽约时报》报道温云松、戴向龙，还有这个。彭博社报道好多个干部子弟红色贵族的那个家产情况，在这个情况下呢，他们需要有更高明的把财产洗白的方法，而这个马云这个时候呢也正需要了回购这个雅虎所持有的股份，他手头没那么多钱，在这个情况下可能就有人牵线搭桥，一拍即合。因为到这个美国上市，我是知道非常复杂。2005年，中国几大国有银行，筹划了3年多，请了美国四大会计公司，做了那个非常复杂的上市准备，最后没有通过。所以这个阿里巴巴的持股呢，其中我们发现有国开行，还有中信，还有国开行大家都知道啊，它是3家大股东。对，中国国务院。财政部还有费金，这都是官方背景，他们直接在美国上市没有可能，但是马云是一家出名的这个什么呢民营企业，那么就通过非常复杂的交叉持股、隐蔽持股赚几道弯。我昨天看了一下以后，我觉得根据我对这些企业的了解了，至少要经过6道交叉那个持股，然后就把它弄出来。至于这个《纽约时报》怎么得到这个信息，
那是另外一回事。好，我想再听听陈伯公先生的意见。我们知道，就是说刚才提到，就是说如果是美国公司中国的这个政府机构如果要投资，或者是它是通过层层叠叠的关系，但是如果比如说美国的证券机构调查证实了，比如说中国官方和这些所谓私营企业之间的关系，那么他们在美国上市会不会受到影响？那么这个调查的美国调查的程度，美国能做到什么样的调查程度？那么陈伯公先生，听听您的分析。我根据我看到的一些报道啊，到目前为止，美国的证券管理行业了对这个阿里巴巴上市啊，还没有做出一个负面的方面的一个判断，就是说它上市的可能这个进展到目前为止还是顺利的。那么这个报道会不会影响呢？我们看看中国官方的反应。阿里巴巴本身做出了反击，他认为他无所谓红色，没有什么红色背景，说现在没有，将来过去没有，现在没有，将来也不会有，说他完全是靠市场运作的。无独有偶的是，不仅阿里巴巴本身做出了这种回应，而中国的环球时报政府喉舌也做出了回应，就是帮阿里巴巴站台。环球时报专门发表社论，就说是美国在用这个意思，就是用有色眼镜在看中国的企业，而且号称中国的这个事业这个企业很成功，说是把单一的因素放大了来看。事实上，环球时报不巧的是承认了这个企业的红色背景，就实际上红色背景，红色这个权贵啊，参股它有三部曲，一部叫参股，第二步叫做拉国有银行投资，第三步就叫做上市，说他三部曲非常完整。那么参股就是他首先以某种姿态购买你的股票，但他手上并没有钱。江泽民的孙子才24岁，他怎么可能手上有那么多钱呢？那么他结果就拿国有银行来投资，比如说国家发展银行或者是那个中信投资公司来投资，这第二部曲就国家政府给他背书。第三部曲就是上市，就推到香港或者推到美国去上市。说实际上是这是对香港对美国的一个祸害，因为他到香港去圈钱，也到美国来圈钱，实际上是把美国人的圈走了。从这个意义上来讲，美国倒是认真调查一下这个是否违反了市场经济规则。我想当然的，权钱勾结、官商勾结里面掺杂了大量的腐败行为，就是对市场经济的严重挑战。我觉得美国监管机构是应该采取措施阻挠阿里巴巴的上市的。我们知道夏衍良先生，就是美国的执法机构现在正在调查一些美国企业和中国太子党的关系，比如说这个摩根大通，他们在调查就是说跟中国政治权贵子女的这个关系，因为他们担心这个腐败侵蚀到美国的企业。那么推而广之，如果美国的调查机构发现中国企业跟这个政治权贵有关系，或者是中国政府有关系，那么比如说美国的国会往往会停止这些中国企业在美国上市或者收购。那么您对这种看法怎么看？就是说刚才几位专家都提到中国这个企业行为其实在美国没有意识到这个严重性，您的看法是什么？它其实不光是污染的是中国的投资环境，也污染了这个美国乃至西方世界的因为很多大公司在中国它不得不采取一种特殊的做法，就是一种变相的贿赂。对，你比如说他聘请这个温家宝的女儿，一年领取那么高的这个薪水，对，他就是希望有这个权贵背景。还讲一个这个具体我所经历的事情，就是说瑞银也是一个大银行，对，他曾经有一个朋友跟我说，这个北大这有没有一些这个部长、省委书记、省长的子女在北大，如果他们毕业的话找工作，我们给他提供高薪的这个职位，但实际上不需要他们做什么，只需要这样一些背景。所以这呢就说明一些外国的大投资银行他们在中国发展业务遇到了很多的障碍，他们发现只有这个跟权贵这个达成某种结盟就是一种贿赂的方式才能够达到他们的目的。所以这样做呢其实是违背了整个商业世界的这个伦理。所以我觉得美国国会呢在采取一些必要的措施，在西方世界这样的一些通用的一些规则同样适用于外部世界。我觉得这方面呢会这个警示企业家应该在什么地方做生意都应该遵守一个底线，商业伦理。好，再请教一下陈小农先生，我们知道从《纽约时报》的报道可以看出啊，这个中国权贵投资的这个方式哈，越来越复杂和精细。刚才何青莲女士提到，是通过层层叠叠的这个关系来投资这个私人企业，外人非常难以看出内心。比如说这个阿里巴巴，那个持股人的信息是掌握在层层叠叠这个空壳公司，空壳公司又在这个海外的这个避税天堂里面又绕来绕去。所以我就想问的，就是说，这是否意味着这些权贵的这个财富是外人非常难以了解的，而且也就因此来说是非常安全的呢？外人难以了解是事实，安全呢不一定。但问题我觉得不在它这个包装上，问题在于美国的证券监管界还有美国财政部，其实并没有很强的意愿
去深挖这些背景。嗯，因为证券监管部门它只是在上市的时候检查一下，然后如果以后上市之后没有明显的违规运作，它是不会再过问的。那么美国投资界，如果你去找10个投资顾问，8个会吹嘘所谓红色概念股。嗯，就是他们都会把中国的股市看作是无比美好的。嗯，向他们顾客推荐。好，在这种情况下，实际上目前中国的这些这个投资上市的公司在美国骗钱圈钱的行为比比皆是，未必阿里巴巴将来就不是圈钱的一个坏例子。嗯，好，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最后再请何青莲女士和陈伯公先生分别就这个问题再评论一下。首先请何青莲女士来就这个阿里巴巴红二代的这个议题再发表您最后的看法。我想提一件往事，就是中国有360多家反向收购的公司在这个美国借壳上市，到现在为止呢，因为财务欺诈问题受到调查，但是费同他们一起作弊的4大会计公司都以不能提供资料，涉及中国国家安全，那么就这个事情就拖下来了，没有受到惩罚。我相信这个阿里巴巴就算是有同样的问题，可能由于美国非常复杂的后面的政治运作，会有游说者让美国政府停止这种调查。嗯，好，接着再听一听陈伯公先生的意见，就是对于阿里巴巴红二代关系，您最后有一些什么样的看法？请您来。我补充几点。首先，一个关于阿里巴巴涉及的权贵，还有一名就是以前的副总理曾培炎的儿子曾之杰。嗯，他是中信这个资本的一个总经理。嗯，另外，事实上，阿里巴巴涉及的红后代是包括2002年以来20多个政治局常委的后代。另外一点，还有一点就是我们看到这个中国的这个富豪啊，亿万富豪已经经历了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所谓民营企业家，像这个穆奇中啊，这个杨斌啊，杨荣那一代啊，很多人都是坐牢了啊，有的人是流亡天涯，还有流亡天涯的被抓回去了，比如赖昌星。嗯，那么现在经历第二代就是真正的是红二代，因为红二代不仅控制政治，他也控制经济。所以我们知道中国的亿万富豪90%以上都是高干子弟，但是高干子弟呢没有坐牢的，哪怕是李鹏的儿子李小勇犯了法，也就是逃亡新加坡，那受到保护也不会去坐牢。说这个啊，而且我们看到这个民营企业家的悲剧还不在于他们都去坐牢去了，还在于他们依附的权贵倒台，他们也去坐牢。比如说这个薄熙来一倒台，那么大连的这个实业的徐明也就倒台坐牢了。那么这个陈良宇一倒台，上海首富周正义就去坐牢去了。那么周永康一倒霉，那么四川的富豪像这个刘汉或者吴斌也都去坐牢去这个登牢子去了。甚至而且这些民营企业家一判得很重，基本上都是无期徒刑甚至死刑。所以说民营企业家依附权贵可以富，但是权贵一倒台他完蛋，不依附权贵也完蛋。在这样的制度下完全没有公平规则可言。事实上中国不仅在政治上被红二代所垄断，在经济上也正在被红二代全面垄断。其实从某种程度上说，这个私营企业家是在一个非常困难的处境里面生存。其实说起来，对，近年来有个特点，就是说这个权贵啊，他们采取了很多隐秘的方式，比如通过离岸金融中心，通过这个民营企业跟民营企业结合，等于是通过几道很复杂的这种关系，然后这种白手套啊，就是这种洗白的这种方式。其实这些年的洗钱和资本外逃非常严重啊，就是最近这几年逃往这个美国的资本就有这个几万亿美元这个之巨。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出，其实他这个权贵啊，他内心是空虚的，他知道这种是一种非法的勾当，但是呢他们现在试图把它漂白。但是这一点呢，现在好在我们现在有很多这个信息啊，能够发现这样的一些做法，而且国外的这些主流媒体在不断的在曝光，在揭露这样的一些事实。好，有关这个阿里巴巴和红二代的关系呢，我们今天就谈到这儿。接下来我们要看一看前中共元老陈云之子陈元，无缘金砖银行行长，有什么复杂的背景？请您不要离开，我们马上回来。有人这样站出来，而能够因此能够产生带动的作用，我觉得这值得鼓励的。很多外国人觉得不是日本，而是中国改变的那个现状。你把真相至少让大家知道。中国政府一直我觉得没有去重视。最坏的估计，目前看来最多是擦枪走火。我觉得这个说的不对。
欢迎回到7月25号的焦点对话节目，我是宁馨。中国、俄罗斯等五个国家最近宣布成立金砖国家开发银行，被认为是国际金融界的大事。而外界普遍关注的首任行长的人选却出人意料。中方负责筹备金砖银行的主要人物，一度被视为行长当然人选的前中共元老陈云之子陈元，不仅落选，而且也和其他的主要职务无缘。那么陈元落选是哪些因素造成？和中国国内的权力斗争有没有关系？我们请几位嘉宾来解读一下。首先请人在纽约的陈晓农先生来跟我们分析一下，就是陈元他这个人的背景到底是什么，为什么他早先被视为这个金砖银行行长的这个最可能的人选之一，请你跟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好吗？我先说一句简单的结论，就陈元曾经是中国红二代的一号接班人，差一点就是接江泽民班的人，后来失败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他最后是退而求其次，想当经济总统，金砖银行的董事长是他梦寐以求，他所谓自己很醉心于此的目标，但是再次失败了。我现在从头讲起。陈元1970年代文革之前是清华大学本科生，78年考回了清华大学，但是这个在此之前他就已经改了行。他的爹陈云在文革期间向他灌输一个想法，要当经济总统。这是陈元自己的话，他的自述里谈到过，央视的白岩松采访过他的时候就谈到这一点。那么在这种背景下，所以陈元是被陈云当作红二代当中的第一号种子来培养，准备将来接班的。当时邓家，中国的一号人物邓家没有可以接班的儿子，所以陈云家的长子陈元就成了红二代当中的理所当然的一号种子。这个而且在习近平还只是个县委书记、县团级的时候，陈云已经被提拔到了北京市委常委，差一步就是北京市委副书记。但是陈元是一个纨绔子弟，非常无能，而且是飞扬跋扈。他进1978年进入清华大学研究生以后，立刻就栽了一个大跟斗。原因是他是英文不过关，但是他要想靠关系，让清华大学安排他公费出国，这个事情被清华大学的团委书记拦住了。这件事导致陈云对这个清华大学团委书记长期的惩罚，但陈元因此在清华混不下去，然后把他的履历改到了上海机械学院。从这儿他又出国了，在国外混不出名堂，一两年回来又以社科院的名义毕业了。在这个以后，陈元一次性把他提拔到了北京市这个西城区的副区长。然后1987年13大之后，赵紫阳推行了一点差额选举，那么北京市委这个选人，这个北京市委委员的时候，陈元是已经当了3年北京市委的常委。结果在55名代表当，这55名委员候选人当中，陈元是倒数第二，因此被差额掉了。这样的话，他的仕途因此中断。好，由此陈元非常恼火，只好强行把他安排到中央银行的副行长。以后他在中央银行又遭到了中央银行员工的抵制，而这个非常的孤立啊。我插一句，就是他又转到专开发银行。那么他实际上在开发银行08年又卷入了腐败案，所以他的银行行长换成了董事长。陈元呢，这个人他有一个特点，没有，陈元这个人的特点是什么呢？情商很低，就是他跟别人沟通是有障碍的。我也接触过他，我的感觉就是说，按照这个西方的这个心理学这方面来界定，他是有心理障碍的。所以说他为什么在很多在政界，本来是刚才小农也提到了。他当过北京市副市长，本来很有希望成为主要接班人，但是后来呢，几乎所有的跟他共事的人都不太喜欢他，不投票。所以说这个呢，就是说有一个很大的问题，他没有能力。他在国开行其实也主要是大家都知道靠他这个老爹的这个权势，否则的话他这个连这个银行都玩不转的。因为国开行呢，它是国家政策银行，它不像商业银行。那现在金砖银行是一个国际性的这么大的一个银行，如果由他去弄，会给他弄砸掉。说实话，要讲的话，从中共目前的这个人才来看，周小川比他要合适的多。周小川当然跟江泽民家族也有关系，因为周小川的父亲原来是提拔江泽民的，所以呢他是一个回报。但是呢，周小川本人的能力的确在金融方面
是要比成员要强得多。那如果成员的刚才您说的情商也很低，而且资历刚才陈晓龙先生也提到有很大的问题，那么为什么当初还是很多人觉得他是金砖银行这个最可能的人选之一呢？我想听听这个何青莲女士的看法。这个事情很简单，因为这个成员呢在这个国开行几乎是中国金融界的帝王，主要是大家不了解这个情况呢，是因为不知道国开行和别的银行不一样。别的银行是要吸纳存款贷款，它呢是可以发行那种银行必须购买的债券，这个权限呢是国务院和财政部给他的。在2011年，他那一年就发了10000亿债券，所以他特别牛皮。在这个情况下呢，他在这个2010年就开始想筹备这个金砖五国银行。当时成立的目的呢，是准备让这个银行和这个世界银行抗衡，因为当时正好呢是美国也出了金融危机，欧洲也衰落，那么呢正好是对金砖五国呢吹嘘得特别厉害。这时他想成立这个银行，那么整个筹备工作还有中方的参与主导几乎全是这个成员呢在做。这时候发生了一件事，那个2009年正好呢是这个重庆模式最热乎的时候，成员呢也接受了凤凰吴小莉的采访，就详述自己呢作为金融家的经历，其中对他有几个评价，一个是中国最强的金融家，第二个是他做的事情比总统总理还多，第三件呢就是讲他呢推动这个中国金融电子化功不可没，最后呢就是一条，他也就是在那里就回忆到他的父亲呢文革的时候跟他谈的一件往事，就是说金基总统是美国联邦储备银行的行长，那么他的梦想就是要做中国的金基总统。所以呢当时看到这条信息大家可能想不起什么，但是到薄熙来倒台以后，有一篇文章叫做重庆模式的经济账本，里面列了一长串数字，最后呢就是说从2007年以后，国开行对这个重庆的投资就平台贷款呢特别多，总共呢对总共占了这个我想待会儿我想请您再深度的分析，就是因为我知道您的看法呢是觉得这个陈元这次无缘这个金砖银行行长呢是因为当初跟这个重庆唱红打黑的这个关系，但是我想先听听一个主流的看法，就是说作为这个筹备金砖银行的这个主要推手，那么中国政府如果要力推哪个人选来成为行长，中国有没有这个足够的影响力，就是因为是我们知道是金砖五国在这个问题我来讲一下吧。请您简短一些好吗？是这样的，中国成立这个银行要争两个权，第一个就是银行的行址选在哪里，第二点呢就是首任行长的人选。那么就是中国这一次只争到了这个一个权利，就是行址选在上海，但是中国没有出任首任银行行长，其他的监事长董事长都没有中国的份，所以估计是中国根本就不争，放弃了。为什么放弃？有一条消息就是习近平的重心已经转到亚投行去了，由他亲自去谈。好，听听陈伯公的分析。我倒是觉得这个金砖五国，这个有个这个报道中一个词语，我觉得用词不当，说这个成员落选金砖银行行长，落选二字我觉得不恰当，因为这个金砖五国谈不上什么选举问题，他们之间的一个安排啊，只不过是一个协商。所以说五个国家刚好安排了五件事情，五个要素，比如说这个金砖银行成立了，总部在中国的上海，那么区域中心在南非，第一任的那个这个就是理事会的主席是俄罗斯，那么董事会的主席是巴西，那么行长是印度，那么这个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顺利非常自然的一个安排。如果说中国兼任两个角色，又是总部又是行长，那倒奇怪了，那其中一个国家就没有角色，我想肯定不会同意，因为这五个国家是平行出资，
凑了1000亿美元来成立这个银行。嗯、另外一点，如果中国争到了行长这个位置，那么中国就会放弃总部这个位置，因为他只能拿一个。所以我觉得这里边倒不见得跟中国国内的事情有什么关系。但陈云这个人，我当然知道，他除了就是有权斗，除了这个跟那个重庆波西来有扯不清的关系，最后是软着陆，而且最重要他年龄也大了，69岁快70岁的人了，他从那个国家开发银行行长位置上已经退了下来。尽管他是金砖银行的推手，并不见得会出任这个行长。他现在是政协副主席，这个位置就是养老的意思，就是一个荣誉职位，明升暗降。所以说这个时候说陈元不能出任行长，我觉得可能会过度解读。嗯，好，我不同意。我不同意。这个对不起，我听听胡说。因为陈破空先生呢，那个我来说几句。好，青年，请简短一点，因为我们还有其他的嘉宾。我不同意，我认为陈破空先生呢是根本没有对陈元和金砖银行的这个事情的来龙去脉以及相关事实有所了解。就在这个两天，就是这个行长的位置宣布之前，两天，中国方面还在报道，而且是官方媒体，中国将出资475亿，就是等于是占绝对大头，500亿中间占了这么多。然后行长人选是陈元，这个说法一直没变过。好，我来想补充一下，就是说这个从资本的出资比例来讲的话，本来说是大家都一样的，但后来呢，中国在这个方面起了最多的，出资本470多亿，那么470多亿呢，他就想占据这个主导权，对，除了选址上海以外，还是要当行长的，势在必得。但是后来呢，这个人选方面。不要说中国这个东西都搞不定，就连这个西方人看了你这个好像也选不出特别强有力的这个对手，所以说现在这个情况呢是一个失落的感觉，并不是他们事先规划好的。所以这个问题呢，刚才也提到了，就是说习近平开始把这个注意力转移到这个亚开行了。亚开行它比较有这个成熟的经验和基础，而这个金砖银行，说实话我对它的前景不看好。除了这个，为什么中国还花那么大的力气去参与这个事情的推动？因为刚才提到了，他本来就是想很多东西替代原有的，比如说取代世界银行的地位，很多东西要跟西方抗衡，他的目的就是这样的。所以呢，他这样做的政治上的寓意要大于经济上的寓意。但是我想呢，从不太久远的这个运行情况，你可以看到他将来的运行的这个前景是不好的。因为你一个银行最终呢要看商业方面的这种运作能力，实际的这样一个竞争的这样一个过程，不是靠政治上的理念就能成功。好，我再听听陈晓农先生的意见，就是不是，我要补充一句，对不起，刚才那个夏业良先生讲错了一个数据，他刚才讲到中国出资470亿是不对的，这里有两笔钱，一个叫做金砖银行的初始资本，总共是1000亿。各国平均出资，另外还有一笔钱叫做紧急储备资金。中国提出这个紧急储备资金呢，中国出了410亿，不是470亿。说在这个金砖银行的初始资本里边，各国是平均出资的，只有在紧急储备里边，中国才是出了多的。所以说，中国争到了最大头，那就是这个银行的总部在上海。我认为这是5个角色里面最重的角色，最持重的角色。在很多报道中，甚至用“聪明”这个词来形容中国，就是说中国拿到了最大头，别的都可以放弃。所以我还是觉得。这个行长之争并不见得是内部就是一个非常高度敏感或者说其中有蹊跷的一个问题。我想听听陈晓东先生，您觉得这个陈元无缘这个银行行长职务跟中国的这个国内政治或者刚才何青莲女士提到的权斗的可能性有多大的关系？那么您来跟我们分析一下。我认为中国这次在金砖银行问题上，这个原来关注的中心恰恰不是行址，而是行长董事长。这个我看了一下所有的网上的有关资讯，我发现从2012年开始，中国的各个媒体通过海外媒体在一直在造势，说陈元的下一个位置就是金砖银行董事长。包括华尔街日报、亚洲华尔街日报，还有这个其他一些媒体一直都是这样宣传的。换句话讲，中国官方通过这个媒体放的消息是中国当时瞩目于这个董事长位置是为了留给陈元的，或者说陈元自己也通过各种管道在放这个风，一直到7月15号，就是这个金砖银行董事长最后的名人选公开之前两天，国内媒体还在报金砖银行即将成立，董事长落在陈元手中。好，说明中国一开始没有对行址问题放在第一位，中国媒体重视的只是人选。那么为什么陈元这个没成功？我觉得跟习近平对他的惩罚有关，那就是他继承了他爹
陈云和薄熙波的政治联盟，他要和薄熙来勾勒合谋。我觉得这个合谋的背后可能是一个利益交换，就是陈元掏钱让国开行投资重庆，帮助薄熙来营造政绩。薄熙来给予的回报是，他如果他能当总书记，把习近平干掉，那么他就会让陈元当总理，圆了陈元的经济总统梦。很可惜，两个人都栽了。好，如果要说这个陈元和薄熙来之间有什么关系，那么我想最重要就是刚才何先烈女士提到，那么我想现在请何先烈女士来跟我们分析一下一个具体的数字，就是说当初陈元任国开行领导国开行，对于薄熙来的唱红打黑或者薄熙来本身的政绩到底起了多大的作用，请您给我们几个关键性的数据来说明一下。薄熙来2007年去以后，国开行呢就对他们的地方平台贷款大力增加，那么在以后几年的在地方平台贷款4000多亿中间，国开行占了四分之一，就是1155亿左右。那么就是要知道这个国开行的贷款要通过两个环节，一个是国务院立项，还有发改委批准，但是这个是陈元自己弄的，至今为止我没看到资料说是国务院同意的，所以这个就是他给薄熙来最大的支持。您刚才提到1000多亿元人民币，那么对于一个地区投资那么多，是不是有任何不同寻常之处呢？还是说国开行本来就是要资助各个地方的经济基础建设？没有，那个薄熙来呢，唱红打黑的钱一直是大家呢追踪的重心，弄不清他从哪里来。当时我也把可以拿到的钱呢一笔笔算出来，就是国开行这一笔呢是不公开的，所以大家不清楚。那么薄熙来呢，在那里改善中小学的福利，比如免费提供午餐，发放这个低保资金，还有提高这个贫困人口的那个补助，包括唱红的时候，每一次出台唱歌给一个人多少钱补助，都是这些地方平台贷款带来的。所以现在这些账呢，还不知道怎么还。好，下一位杨先生。我想回到金砖银行这个主题。那么金砖银行呢，它目的是什么呢？就是他们说美元霸权的地位需要被取代。他们在美国金融危机爆发之后就有一些想法，就是人民币将来要取得这个国际储备货币的地位，成为主要的支付货币。另外呢，要发行货币，让这个人民币也成为世界各地的像亚洲美元、欧洲美元那样的。所以呢，他们这个有个长远的意图，这种意图呢到今天也没有破灭。所以说这种想法呢，他们曾经专门搬来那个诺奖得主克鲁格曼到中国演讲，给他付了40万美元，就是本来是想让他为中国抬轿子，但是问到了一个问题的时候说，你认为人民币取代美元的地位还要多少年时间？这个克鲁格曼就笑着回答说，在我有生之年是看不到这一天，所以让他们很失望。好，陈伯文先生好像有什么要补充的，陈伯文先生。好，是该我讲吧。我想讲一下，就是那个补充一点哈。一个是补充一点，就是刚才讲到那个薄熙来跟那个陈元的关系。那么陈元毫无疑问，在薄熙来在重庆搞重庆模式唱红打黑，陈元给了强大的经济上的支持。因为当时薄熙来筹集的资金中，就像青年所说的，1/4，就是25%都来自于这个陈元。那么这里面呢有三个层次，一个当时薄熙来也是太子党，陈元也是太子党，薄熙来又很会忽悠，那么薄熙来打了招呼，陈元去做一个太子党的配合，所以友情配合，这是有可能的一个层次。第二个层次就是陈元应该是当时看好薄熙来的前途。因为薄熙来当时的情况是，至少如果没有出事的话，至少在18大上混一个政治局常委。说混了政治局常委之后，他的仕途是看好的，这样是陈元所巴不得要这个巩固关系结交的。另外再一个层次就是，薄熙来图谋军事那个政变推翻习近平，那陈元有没有卷入？这个是要也这个是这个还没有得到一个证实，但是呢可能性也存在，因为当时明显的有像周永康或者徐才厚卷入了这个政变，但是潜在的还有别的人，像这个二炮的这个政委张海洋也是太子党，那么总后勤的政委刘源也是太子党，还有这个重庆警备区司令朱和平，还有这个就是那个十四军那个军长周小舟，再加上陈元在经济上有没有说这个，因为一个政变图谋是全面的，政治的、军事的、经济的全面的图谋。那么如果这些太子党卷入了，我想习近平他们的做法是，
把太子党跟别的人区分对待，除了把这个那个薄熙来因为要明确要篡他位的人打入大牢判处终身监禁以外，别的太子党都实行了软着陆。实际上刚才我提到这一批太子党都是仍然是基本上是官任原位，没有提升也没有下降，就软着陆。只有一个反而提升了，就周小舟提到了从那个成都军区当参谋长。那么陈元在这种情况下提升的可能性不大了，说他当了政协副主席应该是一个极限。那么这些事情加在一起当然是有个政变阴谋，政治阴谋在里面，政治拳头，但是是否跟这个金砖银行有联系呢，倒是未必。因为金砖银行的行长是轮流担任的，我认为这个印度出任首任行长，那么大概在两年之后，或者说他们，我不知道这个期限是多少。之后呢，他是轮流担任，这个是他们是非常明说的。好，因为时间关系，这个陈元无缘这个金砖银行行长的这个话题呢，我们就到这儿。接下来我们要谈一谈中国地产大亨潘石屹夫妇向哈佛捐赠巨款，为何激怒一些中国民众？请你不要离开，我们马上回来。海峡两岸65年来的首次官方会谈，当前两岸应该不断的透过沟通协商来增进彼此的政治互信。马习会究竟是不是一项不可能的任务？海峡论坛，我是樊东宁，我是中广新闻网的叶博弈。整个活动非常的有组织，也催生了一批台湾学运的新世代。台湾不信任大陆，开放那么多，他做得下吗？两岸中间就是政治问题，民意在过程当中是有监督跟参与的角色。每周日晚9点，海峡论坛。好，欢迎回到7月25号的焦点对话，我是宁馨。中国房地产巨头 SOHO 中国的董事长潘石屹及其夫人张欣近日宣布向哈佛大学捐款9300万人民币，资助中国贫困学生上哈佛。此举在中国的网站引发了很大的争议。那么很多网民包括知识分子呢，都怒骂潘石屹夫妇呢是土豪践踏中国人的感情，富的忘了自己的皮肤是黄的。那么潘石屹夫妇行善为何得不到赞扬，反而备受责难？商人捐款赞助教育历来有之，这次为何吵得沸沸扬扬？今天我们请各位嘉宾来跟我们点评一下。首先我想请人在纽约的陈伯公先生分析一下。我们知道潘石屹夫妇挨骂最有代表性的就是中国农业银行专家向松作的一个说法，他说为什么中国富人愿意给国外名校锦上添花，却不愿意给中国的教育雪中送炭。那么我想听听您的看法。首先那个中国的教育连中国政府都不情愿投资，联合国的标准是这个你的政府收入的6%要投入教育，中国的投资呢一直是2%或者2%多一点，一直达不到联合国标准，跟乌干达差不多。那么中国政府总是讲我们的军费当提升军费的时候，我们的军费还是美国和日本的平均人均军费还低得很多，我们还要继续提高，但从来不提中国的教育经费非常的低。那么政府都不愿意投资的教育，民间我想投资的热情也就非常低。那么至于说中国人骂这个潘石屹和张欣夫妇这个在外面那个有一句话是非常值得分析，他说富的不知道自己的皮肤是黄的。我们知道美国的首富比尔盖茨把自己95%的财富写遗嘱捐赠给非洲的儿童，那美国人是不是会骂他说富的都不知道自己的皮肤是白的？如果美国人说这句话的话，轻则就是种族歧视，重则就是种族主义。说中国人这个说法说明中国人的心胸很狭隘，而且带有狭隘的民族主义，而且是极端的民族主义。我们知道另外一种比较普遍的心态，就是以英国诺丁汉大学当代中国学院的院长这个姚树杰的说法为代表。他就说呢，他说中国的这个富豪啊，靠这个巧取豪夺发了财，然后到外国去为自己贴金。那么我想也听听陈晓农先生对这种看法，就是说这种说法是不是也反映了中国民众对于中国富豪的一种仇恨的心理哈？从某种程度上说，这个潘石屹夫妇好像成了这个中国不公平这个经济体制的一种替罪羊。那么您的看法是什么，陈晓农先生？据我所知，非常具有讽刺意义的是，刚才您提到的这位姚树杰好像正好是中国富豪捐款，他在英国才获得一个教职的，但是他的英语烂到没办法用英语开课，所以已经好像被诺丁汉大学踢走了，回了中国，回到了中国人民大学。所以姚树杰本来是最没有资格谈这个问题，因为他的钱据说是中国政府通过香港某些富豪捐款给英国的学校，具体细节我们不清楚，但显然那不是一个这个英国人的捐款，而且他的资格也不足以教书。那么我回过头来谈这个刚才谈的潘石屹他们的捐款问题，我的看法和国内现在这个谈的又完全的180度的不同。我觉得很可能这就是肥咖法案的效果。为什么这样讲？因为潘石屹夫妇已经在美国有巨额投资，有
这个报纸报道，他光在纽约的房地产投资有数亿美元。嗯，那么这样的话，他们很可能，据说他的夫人张欣就已经有美国绿卡了。在这种情况下，肥卡法案的限制决定了潘石屹家族他在中国的利润也是要交美国税的。嗯，所以预期交美国税，他还不如学美国富人把钱捐给美国的大学。其实美国的一流大学根本不差钱，像普林斯顿大学，这个所有的中国学生，甭管他贫还是富，根据实际情况会得到足够的奖学金，不需要潘石屹捐款。像在美国经济此时此刻这么困难的时候，普林斯顿大学正在花100几亿美元扩大校园。嗯，好，所以说明一个问题，中国国内对潘石屹这一次的评论，很多讨论其实并不着边际，但是他是借题发挥。嗯，好，听听夏以良先生的看法。首先，美国一流大学就是很多人去捐款，这个一般通常是不设条件的，就是钱如何使用。嗯，那他这个潘石屹这次特别加了说要为中国的这个贫困的学生，其实他就是怕国内的人骂他，其实他已经做了一个预防准备。但实际上我们知道，这个刚才小农也提到了，一流大学它是不分国别的，只要你是符合条件的，你如果家里面没有钱，他就会给你提供全额奖学金。嗯，所以像这种情况呢，就是说他是多此一举，就是画蛇添足的这样一个行为。但是由于考虑到中国一些仇富心理啊，一些特殊的这样一个背景，尤其刚才前面指责他的人基本上是通过民族主义的立场，对，好像说你作为中国人，你只能给中国人捐款，这个是很狭隘的心理。大家我们知道，做慈善公益事业是没有国界的，对，它是为整个人类考虑。你比如说那个发明大王爱迪生，他发明电灯，他能不能说只能是美国人用，不能其他国家用？对，既然这样的话，那就是说科学无国界，发明无国界，那慈善这个包括这个教育事业，它应该是没有国界的。你看一流大学为什么中国人趋之若鹜的要到美国来一流大学留学？嗯，所以说如果这个教育办得好，你不管往哪地方投，你要投的有所值。如果你投在中国的这些北大清华，说起来是中国是最好的大学，但实际上大家不认同。那就连最高领导人的孩子，他都自己不送到北大清华，他要送到哈佛去留学。嗯，这就说明了这样一个指向性。所以作为慈善捐款者，他把钱用在刀刃上，他认为最值的地方，能把他的钱发挥到最好的效应的地方，这才是正确的这个选择。我再听听何青莲女士的看法。何青莲女士，您对此事的看法是什么？我看了昨天国内的评论，我觉得正好体现了中国的两个主义，一个是民粹主义，就是说为什么有钱不捐给中国的贫困人口建西方小学；一个呢是民主主义，就是说忘了自己的皮肤是黄的啊。但是他们恰巧忘了一条，潘石屹的财产是他的私人财富，他有充分的权利决定他的头像，他做慈善做什么慈善，怎么用，这是他的权利。他们也恰好忘了，他们作为中国的纳税人，应该质问的是政府每年那么多财政收入用到哪里去了。他们从来不问这一条，不问这一条呢，包括中国在联合国为了阻止这个人权委员会通过中国的一些什么谴责通过关于谴责中国人权的一些决议，常常呢为了拉票投资给那些或者是援助非洲一些穷国家修一条路，一投就是几百亿美元，那比这个潘石屹这个自己拿私人钱捐出来他们更应该关心。但是他们不问呢，显示了中国的犬儒主义。嗯，就是为什么他作为纳税人的权利他不敢履行，那是因为中国政府手里有钱，他们害怕强权。为什么他们那个什么呢，一起来打这个潘石屹，那是因为潘石屹是相对政府来说是个弱势者，只有挨打的份，连媒体也不由他控制。嗯，所以呢我觉得这件事挺好玩的，仔细分析一下，体现了很多中国国民性的那个劣根性。我想再听听陈小农先生的看法，因为这个姚树杰里面他这个他的博文里面发表的看法我觉得非常有代表性，就是说呢，他说他指责这个潘石屹夫妇是在中国通过房地产巧取豪夺剥削民众发了财，然后用这个钱呢到外国去为自己脸上贴金，那么他感到非常的愤怒。那么我想听听陈破空先生的意见，就是说你怎么看待这个中国民众哈，对于这个富豪潘石屹夫妇这样的富豪这种非常仇恨的这种心理，那么您的看法是什么？
我觉得一方面来讲呢，中国民众的这个仇富心态啊，也是可以理解。因为中国的富豪呢，一般来说啊，这个取得财富啊，都会有不正当的手段或者一定程度的不正当手段，比如说我们刚才提到的官商勾结也好，权钱交结也好等等。这个所以说仇富心态可以理解，但另一方面呢，这个仇富心态也不能过。过了就是我们知道中国一个传统的观念，就是说不患寡而患不均。就是说中国人这个传统啊喜欢平均主义，那么看到呢富了就不高兴，或者就这个非常的这个不平衡。那么你要看他是怎么富的，如果真的是通过官商勾结权钱交易富的，那么当然这是不公平的，应该受到这个民众的一种某种程度的反对。但是有人确实是勤劳致富的是另外一回事。而且我知道像那个潘石屹张欣夫妇啊，他们在观念上哈还是更贴近人民。比如张欣啊，去年接受这个美国这个哥伦比亚广播公司采访的时候，他就说中国的真正民意是什么？他中国的真正民意最需要的不是房子，不是这个食物，最需要的是民主。当时这个外国媒体非常吃惊，很多这个海内外华人也很吃惊。事实上，他说的是中国的真正民意，因为当2012年中国那个湘潭大学做了一个民意测验，发现就说这个测验的结果是一半人以上不认中国人一半以上不认同中国制度，而70%以上认同美国制度。而去年那个人民网做了一个测试，关于中国梦的测试，结果发现四个问题出来都是70%-80%以上的反对共产党的领导或者反对这个一党专政，说这种真实的民意被压住了。但是张欣他们还能够这个在一些场合讲出中国的真实民意，我觉得这也是难能可贵的。不过你这样说他讲出中国民意，但是这个很多网民就说这些人在中国靠不公平的体制发了横财，然后还反过来骂这块土地肮脏，看不起自己的国家和人民。那么我想听听陈晓农先生的看法，您对这种情绪怎么看？觉得这个中国的富人，今天我们的第一段里面已经讨论过了，和权贵勾结，这是毫无疑问的。但是我觉得中国现在存在一个很大的问题，有一大批马克思，我把它叫做穷马克思主义者，就是共产党洗脑洗出来的一批，这个用马克思主义观点去衡量现代中国社会的一批这个没有钱的人，他们是抱着一种恨穷人、恨有钱人，但是害怕有权人的心态。所以当他们谈到这个体制不好的时候，他们从来只指责私营企业家，而把那个造成体制的这个政府放在一边了。所以实际上这个是在这个柿子捡软的捏。这种穷马克思主义者在中国现在的比例上数字很大，这次潘石屹事件实际上是集中的引发了这一类的讨论。而中国最大的危险其实对潘石屹他们来讲也是一样，就是他们可能看得到的是穷马克思主义者就要聚集在一起，那么对中国将来也未必是好事，搞不好是一场灾难。好，下一现在有个现象呢，就是中国人有钱了，到欧洲啊，到美国就是海购，强购那些奢侈品。前不久有一个事情，就是7000多人到洛杉矶，像是一种财富的炫耀和示威，但是呢，他没有看到这样一个真实的情况，就是中国人虽然有钱了，但是没有得到应有的尊重，他不是像随着经济发展了，这个国家的国民在国际社会中得到更多的认可，但是没有，反而得到了很坏的印象，这个没有教养啊，做一些这个非法的事情啊，投机取巧啊，没有公益心，没有道德心啊。所以呢，现在有些人也发现这个问题以后呢，开始做补救的工作。比如说一个拙劣的表演，就是陈光标。陈光标跑到纽约已经不是第一次了。他都是作秀。意思说中国人现在也有钱了，也可以做慈善事业了，但是他做得非常的拙劣，大大的丢了中国人的脸。所以像这样的一个情况呢，其实不仅仅是一两个人，它反映了一个国民心态，也反映一个国家一个真实的状况，一个对外形象。所以这个对外形象呢，你在纽约时报广场随便打多少年的广告都没有用，都没办法。但是你觉得像潘石屹夫妇这样的做法，实际上是有助于提升中国的形象，你自己觉得是？潘石屹夫妇，我觉得这里边有一点我想讲，张欣是在剑桥大学获得了硕士学位，而且是经济学硕士学位。所以呢，这个潘石屹本人呢是能吃苦，脚踏实地，而张欣呢有国际视野。而且思想是比较开放的，而且张欣过去还当过纺织女工，经历非常的独特。我觉得他们这对夫妻档是非常成功的，在中国企业家里边是不太多的，有内层的涵养，有这个国际视野，同时呢愿意做一些这个公益事业，跟马云来相比的话，那强太多了。好，最后还有大概40秒的时间，请何青莲女士来最后发表您的评论。何青莲女士，我觉得姚树杰的那个指责吧，违反了那个无罪推定这一西方原则啊，如果还不能证明这个潘石屹的钱是违法得来的，那么就指。
权决定它的捐赠方向。那么中国老百姓要抵制，可以以后拒买这个潘石屹的房子，也可以拒买潘石屹的企业提供的任何商品和服务，但是呢没有办法去干预它，决定它的资本投向哪里。嗯，好的。还有一点，对不起，何先生女士，我必须把您打断，因为我们的时间，结束这个焦点对话讨论的这个时间呢到了，那么就要跟各位说再见。感谢我们的四位嘉宾夏衍良先生、何庆莲女士、程晓农先生和陈伯公先生的这个精彩的讨论。欢迎您到美国之音的中文网站或者 YouTube 观看我们的节目，并提出建议。我是宁馨，祝您晚安，我们下个星期五再会。